漆黑中跌倒過，互助裏共度崎嶇的群眾。如果是逆境分享，串連你跟我，承諾結伴同行，勉勵每一個，堅守信念才精彩，活出生命每種愛，攜手將每一個剎那以心記載，盼細水之路長留心裏，手牽手到愛，憑着欣賞風雨帶來了色彩，敢夢敢愛。我願走千里路來創造美